加速吧，乘着风向前冲，我的座驾，来吧快出发，拼搏吧，去面对那挑战，从不惧怕。 Say no， 有你在身旁，并在继续闯，风驰电掣乘风破浪，燃烧着热情，开走吧理想，对手全甩掉，向前冲，向前冲，驰骋赛场，赢下每一次冲锋较量，加速度这气势不可挡，超越自己从不彷徨，金粟梦在心中闪着光，向前冲，心情明红，向前冲，小英雄。第十四集，电弧的顿悟。欢迎各位观众来到黄金级别的最后一场比赛，让我们先看一眼当前排位赛的结果。从排位赛结果可以得知，今天的比赛将会非比寻常的激烈。哼，怎么还是这么紧张兮兮的？你们排位赛已经成功把电弧和青狼切割开了，也算是成功了一小半了。但电弧依然占据甘位。接着看到没，别担心，接下来的比赛你们保持这样的起航，起航，起帆远航，长兴长兴，明日之星，雷鸣大叔，你说什么？默契，默契，默契。雷鸣大叔在说什么？大姐，我们摸一下棋。摸棋啊，好啊，快摸一下，肯定旗开得胜。我是叫你们保持默契呀。别担心，我们的对手也不轻松。青狼，今天比赛你盯紧云云，至于星航就交给我吧。明白。不过我们昨天去侦查的又被封喝。哼，没关系，难不成我们还能输？师父，无论能不能突破你的难题，我都要漂亮的赢得比赛。看，那不是秦风吗？没错，就是他，和星航一样来自东大陆的车手。车手们都已准备就绪，到底谁会赢得总决赛的入场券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哼，很有气势呢，但拥有甘位的我，你真的能追得上吗？比赛即将开始，让我们一起齐速齐力。一号碗是我的。没错，你们争吧，我只要保持绝对优势，这场比赛还是稳赢。好快，这就被电弧甩开了，不能被它甩太远，想缩短距离只能飞坡了。嗯，是有点进步。云云，你那边怎么样？星航，我在努力往前冲呢，也安心跟紧电弧吧。好，我在前面等着你。他为什么不趁机超车？今天我的任务就是盯紧你，别急，才刚开始呢。
我必须尽快摆脱他追上新航才行。哎，从同一侧进攻，这是什么新战术啊？兔三变，你想干什么？这是我的位置。反正遇到电弧都会出局，当然是把垫底背锅位置留给你了。不会让你得逞。什么？你还有你，电狐说的没错，你们就是喜欢窝里斗。一场事故令排名发生不小变化，失去得力队友的电狐还能领跑到结束吗？速度还不错，紧咬在后等待时机。哼，你是在学我吗？我绝不会让你干扰到新航。鞭炮帮个忙。好嘞。云云被围攻了，我必须去帮他。不愧是超星车队，如此重视队友。不过我可要跑了。你们在干什么？再这样与热浪车队纠缠下去，电狐都要给你们写感谢信了。新策略，先回来换胎。收到。为什么突然就进站了？超星车队首先进站换胎，这可是非常大胆的策略。啊！不行了，超星车队换的新轮胎，我们拼不过。那我们要进站吧。超星车队利用轮胎优势快速超过热浪车队，形成二对一的局面，电弧压力非常大。一个新轮胎而已，就想拿下我？车队这行云流水般的配合默契十足啊。哎，明明没听到他们说话，却配合得这么好。哼，这就是默契啊。电狐，你会怎么应对呢？是南大陆三强之一，想钻他的空子真难。你做得很棒。果然没了青狼的符咒变得吃力了。什么南大陆三杰，什么竞速之狐，没有了情报支持就是瞎眼狐狸。不断的搜集情报，说白了，哎呀，就是不敢冒险，胆小谨慎，等摸清底细再出手。就连不参加排位赛，末位发车制造压力，也不过是怕输为自己找借口罢了。师父，我明白了，我要战胜的便是我自己。车队注意，我要换胎。哼，电狐，看来你是想通了。星航，你也回来换胎。云云，挡住后车。是的。雷鸣大叔，为什么不趁机夺取头位？我不能让你用旧胎对抗电狐的新胎啊。哼，星航，既然我们都重新出发，来最后决战吧。
电弧的跑法变得激进了。这是蜕变后的新电弧，能不能赢下来就看你们的默契了。换胎后电弧爆发出惊人的速度，一路领先。最后一个弯道，是时候分出胜负了。既然你走内线抢角度，那我就走外线抢速度吧。哎！啊！超进化，爆裂冲锋！光月影，超进化，爆裂冲锋！来啦，最后的直道！超星车队以总分打败迷雾车队，成功进入总决赛。冒险终究是要付出代价的，不过这次比拼让我找回失去已久的激情，感谢你们。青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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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奇怪，自从猪猪侠离开后，新航可就好久没有做出过这么出色的表现。师父。什么？师父？谁呀？彩友们。